陈廷诗禅的起源，是聚焦在艺术家陈廷诗1964年到1974年的初期抽象版画。这个时期正是陈廷诗版画创作的巅峰期。陈廷诗曾经在1964年的《建筑双月刊》十二期发表了创作自述，同时他在那个时期加入了五月画会，1970年获得了韩国《东洋日报》第一届国际版画双年展的首奖，后来也在雄狮美术版画的创作与发展途径座谈会当中提出了自己对于版画与抽象的思想。这位多才多艺的艺术家在甘蔗白版画中结合了晶石的形、墨的甘浓与太空的想象，即使在现在国内还是有不少讨论现代性的展览中都一定有陈廷诗版画的一席之地。雅纪画廊其实一直专注在战后艺术家的重新诠释，那我们挑选了几位重点艺术家不断地在做研究和展览的规划。陈廷诗是我一个已经在多年前就已经预计要展出的艺术家，尤其在大概两三年前的时候，我在台北市美术馆的图书室看到了一本非常珍贵的陈廷诗版画集。这本作品集出版在1967年，它囊括了大概1965年到66年之间陈廷诗在美国发表的一些作品。尤其这本书很特别，它其实基本上是以一个英文阅读者的概念去编写的，而且那一本里面虽然有少数的有颜色的作品，但是多数都是黑白的作品。陈廷诗黑白的作品，它有一股对于东方的美的一种执着，所以看完那本画册了以后，其实我非常想要做一次关于他早期作品的一次展览。这次展出的作品中包括《初禅》《大地之梦》《都市一》《都市二》以及《仲夜》，都是当时在1967年的作品集出现的作品。那其中除了《都市二》曾经在拍场中出现以外，几乎都是第一次重新回到台湾，因为这些作品我们是从海外找回来的。在上次高美馆回顾展的作品集里面，它其实在图录的最后有附录了几件老师的手稿。那老师是一个很仔细的人，他其实有把他每一件作品的手稿以及他印了几张作品的流像其实都有记录下来。很幸运的，或许也是当时在编册这个图录的时候，这个编册者有意识到这批其实是最早期陈老师的作品，所以高美馆这个图录后面所附的手稿其实刚好就是《初禅》《仲夜》这几件作品的这个记录，所以我们很明显的知道了老师当时的创作的一些意图，包括其实同时在《初禅》的这个左右的一些作品，他的作品的本身的形态其实是来自文字本身。因为你看这个“禅”这个字跟《初禅》这些作品，它其实在结构上老师是有意识的，是对文字做一个指涉。那无题作品当中其实非常能够明显的感受到当时他受到普普艺术还有继承物，就是 readymade 的作品的这个西方的潮流的影响，但是并不是完全的以一种西方的态度去看，因为他还是充满了自己对于自己所谓华人生活的关照。图腾这些作品是陈廷诗早期非常重要的作品，也在多本图录里面都有刊登。其实这些作品在去年的苏富比的《被学人》专拍中也有出现，当时也有许多的藏家与他失之交臂，所以在这次的展览里面，我心里就想一定要再找到一张这张图腾，作为这一次展览的一个开头。因为其实这件作品它包含了一些比较线条性的表现，也是在众多的学者对于陈廷诗的研究当中认为是他对于抽象版画跟书写之间的一个很重要的关联性的作品。即使同样是版画，陈廷诗在每一个主题每一个阶段都有不同的探索，就如刚刚提到的，
他在早期的作品当中，关于书写文字、象形文字的指涉，慢慢发展了到了接下来的意志系列。意志系列是我觉得相较特别的一个系列，因为它的很多形态是跟人可能有关系，但是同时出现了宇宙观照的这个圆形的天地的形态。另外一个非常有趣的是，就是他对于星系的探索，在明知为星系的系列里面，理解到当时时代对于太空的探索以外，我觉得也跟庞图这个系列的硬边的表现、抽象表现是有相当的连结。其实亚介画廊，包括我们本身画廊的特性，跟我们合作艺术家的特性，都有一个对于艺术史以一种个人的角度去重新诠释他的偏好或者是我们的态度。所以亚介画廊一直很期待透过不管是艺术家方面的对话，或者是藏家跨世代的对话，尤其我们现在正身处在一个世代交替的时代，我很希望我们不管是哪一个世代的人，都能够站在一个新的观点重新面对我们的环境。